唱高音不要用蛮力，用哼鸣的方式就能唱好高音。不管世间多少沧桑变化，祝你踏过千重浪，能留在爱人的身旁，在妈妈老去的时光，听她把儿时慢慢讲。这个位置一定要挂在同样的高位置上面，不要掉下来了啊！也祝你不枉少年样，也无惧。